身，一张小王枪，为了救条命，血杀遍杭州城，杭州。客官不相信，听侬看新闻。陶诗人，你遇伤，我扶着你走。走吧。哎，走吧。丁大爷，走了。哎，丁大爷当心啊！哎呦，哎呀，丁大爷，怎么就走了呢？兄弟，再敬你几文啊！不害了。哎呀，你不知道啊，我老婆在家里等着我去招待客人呐。哎呀，什么客人这么要紧啊？是小舅子来赶考的。那你最好。废话，我又没有喝醉，怎么会抽不好啊？你抽吧你。最好。最好。走吧。呸！怕就怕啥？当心拦堵上！我大哥，快上来呀！来了，快上来呀！来了。哎呀，娘们听他过世上，当今头要千万人头上墙，夜来无事酒楼坐，三更我头老乡娘。秀才，我往这里走了，你到武林门该往哪边走啦？巧姑，我真不知道该这样来谢谢你。我以后一定来看你，好吗？
王秀才，再见。巧姑，我一定来看你。巧姑，天黑了，快走吧。巧姑，你也最好。上巧姑，上巧姑，你才是。你是谁？哼，大爷我先问你，你就是水阳桥的上野马天配子张巧姑吗？至于怎么样？好。我当你什么三头六臂，原来是位娇滴滴的花小娘嘛。你真不大，但是倒不小嘛。敢欺负我外甥！你要做什么？我要剥你的衣裳，撕开你的裤子，让你当街擦吹！你滚！我怎么不滚？你往哪里走？今天不给你的颜色看看，你却不知道我大爷的礼仪。去你的！居民啊！这是巧姑的声音。秀才，你大哥，你醉了，快回家吧。混账！大爷谁不是与你有关？滚开！大哥，你一个壮汉在大街上欺负一个傻女子，我觉得有失礼仪嘛。哼，你与我没完！大爷今天我绝不饶了这小娘们！哦，呀！巧姑，你快走！那你不走要吃亏的，快走！啊！这小娘们想跑，你给我塞住！哎呦！大哥，你这真是喝多了。他跑不了。走吧，走吧。大哥，天黑了，快回家吧。爷，快要少喝点酒啊！你少喝点酒。这小子想来教训我！站住！你站住你！巧姑晚上吃的少，怕是
上山采芽累了吧？累了就早点休息吧。啊？我不累。那在想什么呢？没想什么。怕是想不家了吧？嫂嫂，你姨妹，妹子长大了，你这个做哥哥的呀，该为妹子照顾婆家了。嫂嫂，你不要瞎说。巧姑啊，你嫂嫂没瞎说，是做哥哥的不会关心你呀。这妹妹的终身大事，哥哥记在心上就是了啊。姨妹，像我家这样漂亮的妹子呀，至少要个婿仔在陪你。嫂嫂，我不同你说了。好，大家早点休息吧。明早一早我还要下出征去呢啊！早点休息吧。谢谢吧。不知他是何
你，哼，那小娘们跟你是什么关系？要你来给那耗子多管闲事？是不平，只算与人管嘛。什么？你想管我？我要你滚！啊！你个伤害无辜，打你又怎么样？你这个神秘虚心的恶者！清明时节忙结婚，歹徒做起难平。当街欺凌残女子，一个英雄乱上人，司法办法谁家等？你想怎么样？我与你情郎鸳鸯把你好，真我一你两去你的他！姐夫，见不得你们了。哎，起来呀！你起来呀！嘿，不经大的东西。影子，哼，别你这小子！追！哎呦，是大哥啊！是妹子啊！哎呀，大哥，我找你半天了。什么事啊？ No！ 看你记性，我就被人家把当了，你晚上就被人家把欺负了。哎，刚才我碰见了张巧姑，我真要教训教训他，不料装出个毛头小子来当保不兵。张巧姑他跑了，那小子可躺下牢。怎么啦？嘿，吃了我2脚腿就爬不起来了，他娘的，真不简单！他是谁？不认得，滚他呢！我走了啊！哎，我走了。哎，这是谁呀？我要去看看。那个字，跟那个唱，小胖，断气啦！原来是张巧姑的。定翠桥。喜欢吃的文旭，10年来，姐姐天天在想你呀。
琪，我来看你的。琪琪等着。弟弟，今天你应该到了。家的回来了，快进去吧。好，走。看你高兴的啊！我还以为是弟弟文旭来了呢。怎么？我那徐老还没来啊？我看要来了，你看，敞开喜珠包，我的灯花包，喜事要临门了。哎，这喜兆啊，迎到我的头上了。走。刚才呀，我发了一笔路对噻。哪来这许多银子？嘿，时间也巧，我在这些里吃罢老酒，走到后街，正巧碰上张家那个好差事的小丫头。我正要拿她出气，恰碰上那个昂冲好汉的臭小子，为那丫头暴荡不平，哼，不知死活，敢在老夫头上抓痒，给我冷气一拳。怎么样？当犯罪的拔不起来了。他是个什么人？黑龙蛮乡，力气不大，好像是个读书人啊。读书人多大年纪？20来岁吧。什么相貌？有点像。你们这个做啥？当家的，这银子你是抢来的？怎么是抢来的？他丢了，我接了。我便宜了那小子，少吃我几脚呢。我不去，
王什么秀啊？啊？我们是我的亲兄弟啊！哎呀，让我看看。哎呀，坏了，这大水冲了龙王庙了。是啊。哎呀，小弟呀，姐姐等了你3年了。文姨，不要哭！你快去帮我弟弟找回来。哎，我去找。快去！好，快去找！我去找。大公。大公，是妹子啊！你当着人命来了？那小子断气啦！死啦！弟死了！大嫂！大嫂！哎呀，文姨，大嫂你醒醒！文姨，大嫂，文姨醒醒！文姨，大嫂，文姨，弟。文姨呢？月过生满香嘛，好像我的死人啦。天这么晚了，崔乔他怎么晚不回家？崔乔他应该回家了。哎，文英啊！文英，你怎么就这样虚了你啊？就对呀，就对。你怎么不打眼睛当了自己身啊？文英啊，我对不起你，我不能这样你，我不能。哎呀，大公，真的怪你吗？大公，不怪我，怪水命。大公，这一句话当成了2条生命啊！
家里，我将大哥。家之妻，对，一不做二不许。哎，怎么个做法？哎，大哥，我们来立下意思，好不好？啊，立下意思，亲生的。哎呀，大哥，大少尉躺在床上，死骨非寒呐，你去咽得下这口气吗？哼，他张家害得我身亡家破，我们也要叫他家破身亡。哼！个多，二根那个长，插把那个三根，两么像金郎，两高南街金郎个面，打一个哟。没事，再往前看看，快，大哥，好，快，走吧。妹子，快走！谁呀？是不老的呀！不大哥啊！哦，金队大爷，小弟有礼，小弟有礼。这死鬼是谁呀？哎呀！哦，不老弟，到那边走啊！不大哥，到那边去啊！不老弟，来，快走下，不大哥。不老弟，本于面前不说假话。我与那长江一锤，今年去一死在张。哎呀，不大哥啊，好歹要叫我们做给啊！神灵管天呐！哎呀，大哥，不老弟，为本玉两肋插刀嘛，趁你去顶虫鸟。哎呀，不大哥，我不大根的为人，老兄是知道的，就像当根撬棒一样，打一下死一下，假话是不肯说的。好了，好，不老弟，这是2银子，马我老居出去。这就见完了嘛。你是衙门里的警队，我怎么管谁呢？大哥，老弟，不大哥，不大哥！哎呀，不老弟，你不要追嘛！你不要追嘛！不老弟，你是夜少吧？那再加10两。
30两。哎呀，我大哥，就你30两就可以了吧？一条生命呐！哎呀，亲生爹，我老弟，再说吧，你要多少？光棍，大家帮衬。这个数啊，要50两。好，我老弟，一言为定，4斤半人，追加40两。痛快！这张账价凭证是什么？私人手上绑着张家妹子的花须帕。我老弟，这件事天知地知，你知我知。跟那个唱，跳妈妈的山根像那么像金郎，家后来接金郎跟你打一鼓。哥哥，哎，姨妹，哎，那陈娘，哎我走了啊。姨妹，早点回来啊！哥哥，你路上要当心。我知道。快来这个陈娘，快来呀！王旭在，巧姑啊，巧姑啊，你怎么了，巧姑啊？巧姑，你怎么了啊？这是怎么回事啊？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啊，爷们，人命关天，你快去找李正宝啊！对，我去报案。你要照看好妹子啊！好，你快去。大哥，巧姑，站住！你们是凶手！你们干什么？我要去报案呐！我没完事！你们不认为我好人啊？压着你讲话了！你们不认为我好人啊？我看了没什么好人！哎呦，想他们啊！上一点！爷们，爷们，走！你是被冤枉的呀，小王枪，为了救条命。